们正常一般都是10点开始营业，好多老顾客吧都是9点来钟就提前来排队等桌了，因为他们都知道店里比较忙，卖18块钱一份，利润很薄，因为咱用的都是真材实料，这个成本也都比较高。兄弟们，又来济南了。今天啊，开了400多公里的路，专门来尝尝这个济南大名鼎鼎的春水锅贴。据说啊，有一个1000多万粉丝的博主啊，过来打过卡。现在我们就过去尝一下。这个叫什么鱼啊？鲜鲅鱼，是不是我们以前说的那种马鲛鱼啊？啊，对，就是马鲛鱼。这种可能现在也不便宜吧？对，20来块钱一斤。哦，一斤20多啊？嗯，这个是不是冷冻的呢？这是冰鲜。今天这边啊，总共有多少鱼啊？今天买了有100多斤。哦，那这个就是今天一天用量。对，现在开始贴鲅鱼肉。那你这个里面的碎刺怎么处理呢？这个都海鱼，这个鲜鲅鱼它没有那个小刺儿，你像这个样，就光中间这一个主刺。啊，就这一根是吧？对，就这一根主刺，没有碎刺。啊，像一般沿海比较多吃这个鲜鲅鱼片。这个鱼啊是野生的还是养殖的？野生的，这种深海鱼没有养殖的。你干这个干了多少年了？我干了有20多年了，从下了学就开始干餐饮。原来最早是我父母干，到后来下了学就跟着父母一起学。哇，那么多鱼啊，看起来贴下来就这么一点点肉啊。对，平时就是连一半也出不了鱼肉。这个损耗也挺大的。这个费用其实这个成本很高。这样鱼骨就取完了，我们就开始扒鱼皮，这样。我现在要扒鱼皮了。对。哦，是这样的。对。把这个肉垮下来。对，垮下来。我还以为直接把鱼皮扒掉的呢。不，这样直接垮，这样垮的比较干净，这样这个鱼皮就没有了。啊，哇，这个也挺费事哦。对，挺麻烦，就是耽误的功夫比较多。一般3、4个人干这一个活。啊。30多斤鲜鲅鱼就出了这一点肉，也就有10来斤吧。啊。现在我们开始打鱼泥，现在。哦，你这个还是石臼捣出来的？对，这是老工艺、老做法。那你这个为什么不用机器打呢？机器打的上劲儿没有这个手工的上劲儿上的好。你这个石臼啊，用了多少年了？用了30多年了都。哦，你这里面还加虾仁啊？对，这样放上虾仁，挺鲜的。啊，鲅鱼和虾仁放在一起就会更好吃了。这样。那你家现在有几个店啊？现在有4家门店，生意都很火爆，基本上都是老顾客带新顾客，生意一直都很好。现在开始加上一点猪板油，加上猪板油的效果就是为了让它增香。这么好的食材能不好吃啊？肯定好吃啊。对，所以老顾客比较多。你这个也是个体力活啊。对，你像我天天倒4、5酒，倒这么长时间，这个体重一点也没降，还是这么胖。你试试，我试一下。哇，这个不轻哦。对，这个重量很重啊。关键是它还有点黏，有点黏，有点沾这个食材。对。哦，漏掉了。哦，你用力太厉害了，兄弟们，用劲太大了。这个把给我弄掉了。这样倒的黏黏糊糊的，这样基本上就可以用了，这样就可以调馅了。这样啊，这就行了啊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就是2酒调1次馅儿。啊，2酒调这一盆。这是味精。这是味精，对。放点盐，放上一点花生油，这样会更香的。放的都是简单的调料，就是盐、味精，因为咱用的都是鲜鲅鱼，都是真材实料，没必要放太多的调料。你看，像我们用石臼砸出来的这个，上劲儿上的比较好，比用机器搅的那个口感要好很多。我们现在开始放韭菜，像这些就可以了，就这么一点啊？对，放少许的韭菜，这样主要就是为了让它提鲜味儿。这样主要还是吃那个鲅鱼，主要是还是。那你们家总共是有多少种馅？有13种馅。哪一种卖的最好呢？像我们家卖的最好的就是这种鲅鱼馅，这是最经典的一种馅。还有素三鲜、肉三鲜也卖的特别好。那光卖这个锅贴吗？我们家还有很多炒菜。这是我们村长，这是。我们家有好多主菜，最经典的卖的最好的就是全家福、狮子头，还有这个爆炒腰花。全家福卖的是最好的。桌必点，就是一天能卖100多份。爆的时候2头捏紧，因为它有点灌汤，然后避免那个汤汁流出去。素馅的有12的，肉馅的有15的，三鲜的和鲅鱼的都是卖18一份。这个就是肉三鲜的。哎，肉三鲜的。哦，每个里面还放个虾仁。啊，一个里边放一个。
这个都要提前包，要不然来不及了哈。来不及，早上人家提前包一个。这个就是素三鲜的哈。对，这个素三鲜，像我们家卖的也是比较好的一款，这是。哦，你这素三鲜里边也有虾仁啊？对，每个里边都有一个大虾仁，让每个地方稍微留一点空隙，为了避免它粘到一起，那熟的时候熟不好。这个煎也是有技巧的啊。对，上锅也有技巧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？这个就是面汤，这个它为了起那种疙瘩，吃起来比较酥脆的。像你这个肉三鲜呢，一个里面大概有多少肉呢？大概有2两吧，大概有2两一个虾仁。现在你看这水基本上要干了，现在就可以开始浇油了。现在。哦，中途浇油哈。对，等面汤基本上快干的时候开始浇油，浇油的时候浇到这份儿里，也没有什么技巧，其实都是很简单的方法，只要用真材实料，就会有很多老顾客过来。现在稍微活动一下，稍微活动一下就可以出锅了。像你这个锅贴啊，一天大概能卖多少份呢？正常的情况下，一天卖个600-700份吧。要是节假日就能卖到小1000多份吧。上1000份一天啊？对。那你光锅贴一天就要卖个2万块了？差不多吧。这个是打包的哈。对，这是我们家打包的，这打包的也特别多，每天这个打包的就能走好几百份。打包要几百份？对，他们都平时早的来都提前打包拿回家吃了。因为等桌有的时候不好等。这个就是济南大名鼎鼎的春水锅贴啊，我们点了他家3个招牌的，一个是鲅鱼的，还有一个肉三鲜，还有一个素三鲜。他们山东人这边啊特别喜欢吃这种鲅鱼的，而且我在那个青岛啊、烟台那边也吃过那个鲅鱼水饺，特别好吃。看这个锅贴怎么样？它这里面这个鲅鱼肉啊特别的嫩。好吃好吃，底板被它煎的特别焦脆，然后里面的鲅鱼肉啊又鲜又嫩。它这个肉三鲜呢，跟这个鲅鱼的还有这个素三鲜都是卖18块钱。你看它这个里面馅特别的饱满，它这个肉三鲜里面啊，每个里面还加了一个虾仁。这个是个素的，它这里面是木耳和韭菜，还有虾仁、鸡蛋。这个就是那个叫肉三鲜的，多少肉馅，这里面还有虾仁。这个锅贴啊，说实话颠覆了我对锅贴的认知了。以前吃过的锅贴啊，都是那种薄薄的，然后有点脆，但它这个不对，它这个你看。每一个馅里面都是很饱满的，而且最关键的它的味道特别好。来尝尝他家这个叫奶汤全家福，基本上是桌桌必点的。它这里面有这个鱿鱼，还有虾仁、肉片、木耳、小鹌鹑蛋，这边还有银耳，这感觉就像我们那边的那种叫大杂烩。哇塞，哇，特别鲜！它这一份全家福呢是48块，我感觉啊4个人都够吃的这一盆，特别大量。酱炒腰花，58一份。腰花还是好吃啊！哇，这个花刀首先看着很漂亮，酱香口的，吃到嘴里面非常的嫩。这就是经典的鲁菜的感觉，不错不错。狮子头，它这边啊应该是红色，哎呦，这里面好像还有这里面有蛋黄。它这个狮子头现在是卖15块钱一个，它这里面不光是那种肉泥啊，还有那种小肉丁，哇，太香了。现在还不到11点，它这里面已经坐满了，难怪他家这个生意这么好。说实话。每道菜都非常不错，特别是锅贴，哇，这个锅贴啊，完全是颠覆我的认知啊。